年三十在同学家聚会，漂亮妈被朋友种草了奥迪超市的美食，回来后又在自媒体上被安利了不少奥迪的好处。这正月初二就一定要老院带着来扫扫盲。老院印象中，这是我第一次进入到这个超市，我原来只知道这是个德国超市，里面什么样完全不清楚。进来一看，超市不大不小，货架比较简单，商品似乎也没有那么多，每一种商品好像也没有那么多品牌。这倒符合漂亮妈说的，其实这个超市主打的就是便宜，价格便宜，这是核心竞争力。我也带大家看看具体的价格。他这儿卖的排骨啊，2.89美金一磅。这个是鸡腿肉啊，比较嫩，3.29美金一磅。我们来一盒吧。这个蓝莓是1.99。这个是有机的黑莓，2.69美金一盒。漂亮非常爱吃，可以来一盒。要吃芹菜是吧？好，来一个，1.29美金。这个橙子是2.49美金，四磅一袋，还是蛮便宜的。两磅重的洋葱是1.89美金，来一袋。这个是很多人推荐的啊，它自有品牌的。这个果酱啊，这是黄桃酱，有机的黄桃酱，没有价格。我们拿一个，一会儿看看是多少钱。它这儿的鸡蛋是 A 等级的，4.66美金一打12个。这个是他们的自有品牌，这是有机的奶啊，杏仁奶，这是它的自有品牌。漂亮妈今天来这个超市啊，奥迪超市，就为了找这个蒜泥和姜的泥，2.5美金，还挺便宜的，也很方便的。老院在想，这以后吃饺子方便了啊，蒜泥蘸的，来点酱油，哎，可以。这个也是很多人推荐的啊，7.29美金一瓶的，它自有品牌的这个牛油果油。我们这次在同学家过春节吃的早餐的这个面包，自己烤的，挺不错的，这个一盒里能做8个，一共是3个美金，回去试一试，如果是还是很推荐的。这个喷的橄榄油啊，4个美金一罐，漂亮妈说来一罐。我们第一次来啊，也没有经验，先简单买几样看看，回去试一试，出来以后可以在这个台子上自己来装到袋子里。我这次一共花了38.6美金。总体感觉还是很便宜，品质要回去用用再看看。这个奥迪超市的车是要 C 钢镚进去，一个钢镚进去，然后购物完了还能还回来。